欢迎收听《凡人修仙传》第955回。美妇面色大变，一旁的穆青也是心中一跳。啊，浮游族？韩立却眉头一皱，脑海中呢，并没有关于此异族的丝毫的资料。你们知道本族也好，你们若是乖乖的束手就擒，也许可以饶你们一条性命，否则就算这次还能逃得出去，本族呢也会派人将你们从灵界抹杀的。紫甲武将有些意外，但马上森然地说道。听到紫甲武将的威胁的话语，美妇和穆青互相看了一眼，脸上呢浮现出了凝重之色出来。接着二者嘴唇微动的传音起来，紫甲武将见此冷笑一声，并没有出声阻拦什么。随着传音的进行，美妇的神色阴晴不定起来，而穆青此女呢则是秀眉微皱，目光连闪之下似乎也有一些拿不定主意。你们说此地是浮游族的圣地，这话也要有人信才行，什么时候浮游族改修阴鬼之力了呀？啊，美妇这般反问道。这个你就没有必要知道了，你们真以为包围此处空间的冥河之水是凭空生威的不成吗？紫甲武将轻描淡写地回答道。美妇和穆青神色又是微微一变，心中对对方的话语不禁又信了几分。哼，谁知道你们真是浮游族还是冒充的，就算你们真是浮游族，也只有天福界的存在签字在此，我们还会忌惮几分，现在不过来了一些区区的附身的傀儡而已，也敢说让我们束手就擒的大话。沉默了一会儿之后，美妇的脸上厉色一闪，穆青的没有出声阻止什么，但是脸上也浮现出了一层青色出来。紫甲武将听到这些话，这双目红光一闪，不再说什么废话，猛然的呆手一拍坐下仿佛犀牛一般的怪兽，顿时此兽一扬头颅，猛然一吸，呼哧一声啊，附近空气仿佛都要被一吸而尽，再一张口呢，一声低吼，一团青色光球闪动着刺目的光芒一喷而出，直奔美妇等人激射而去。爆鸣般的巨响就从青色光球中滚滚传出，美妇脸色一沉，两手一掐诀，背后辉光一闪，一个披头散发的巨大的鬼影浮现而出，体型狂胀数倍，一张口之下同样的一团乌球射了出去，两颗光球刚一接触，一声惊天动地的巨响传来，青光黑芒交织之下，两拨人之间形成了一道蘑菇状的巨大的云团，轰隆隆的冲天而起啊。美妇见此，双目凶光连闪，张口发出了一声凄厉异常的长笑，顿时呢，背后数千鬼兵在八名鬼王的带领之下，化为了一片片漆黑的阴风，冲对面席卷而去了。对面的紫甲武将冷哼了一声，肩头蓦然一晃，背后背着的两只金锤一颤之下凭空消失，下一刻呢，就出现在了双手之中。虽然只是傀儡之身，但也能发挥我一半的实力吧。紫甲武将用低不可闻的声音淡淡的自语了一声，随即呢，双手一抖，两只金锤嗖的一声，同时的腾空飞出，滴溜溜一转之下，金光万道，竟在半空中幻化出了上百金锤的虚影，无声息地朝下方阴风狂砸而去。八道长啸声从阴风中同时发出，接着黑影一闪，
八名阴甲鬼王出现在了低空处，或抛出了手中的兵刃，化为了数道的黑虹，或者呢，两手冲虚空狂击几下，或一张口，一股股的黑霞狂喷而出，各种八股黑光逸散而开，竟然化为了一层黑色的光幕，金色垂影一落入其中啊，仿佛鱼入网中一般的没有办法挣脱而出。区区的雕虫小技，紫甲武将目光一沉，不屑地说道。他心中法诀一催之下，网中的金色的垂影突然之间同时爆裂开来，黑色光幕在金光中被撕裂的粉碎，接着金色光团一沉之下，就要将八名鬼王全都淹没其中。但是就在这个时候，穆青出手了，此女呢单手一翻转，向空中虚空一抓，在金光之下，蓦然一阵浓郁的奇香扑鼻而来，随即呢五颜六色的灵光一闪，无数朵巨花虚影凭空浮现而出，轰隆隆一阵巨响，花影一下子将金色的光球硬生生地托起，拦在了半空当中。而由此阴甲鬼兵所化的阴风已经追到了面前，紫甲武将也不说话，只是单手一挥，顿时那身后一排充斥弓弩的血甲傀儡当即整齐地向前一步，同时开弓射弩，嗤嗤嗤的破空之声大作，无数血红箭矢如同雨点一般的落入到阴风之中，一阵团团血光在阴风中爆裂开来，一闪即逝之后，一些模糊的鬼影纷纷的从空中栽落而下。但就在这一瞬间的功夫，阴风就在八名鬼王带领之下一喉扎进了血甲傀儡的大军中，当即鬼哭喊杀之声震天，无论是八名鬼王还是普通的阴甲玄鬼，都没有人去招惹三名武将傀儡，而这三名傀儡呢也并未有将这些鬼兵看进眼中，只是全神贯注地注视着另一边的美妇和穆青。至于一旁的韩立和袁瑶、严厉二女自然被他们忽视到了一旁，而二女呢自然也同样凝重地盯着这三只傀儡。除了紫甲傀儡之外，另外两名武将打扮的傀儡却着实的有些奇特，一名身高四丈之巨，头生三目，双手提着一柄巨斧啊，身穿古怪的青色战甲，表面遍布乌黑尖刺，闪闪发光，让人看了那是不寒而栗。另外一名却只有两丈来高，一身赤红战甲，双头四臂，各持刀枪剑戟四种截然不同的武器，他们坐下的坐骑倒是一般无二，都是一种浑身血红酷似水牛的不知名的怪兽啊。这两名傀儡从交战前到现在都是一语不发，仿佛一切事情都交给了紫甲傀儡做主了，但是此时此刻那名三目傀儡却忽然开口了，无需和这些外来者硬拼，只要拖着他们一时三刻就行了，我已经通知其他人了，一会儿他们辅助那些鬼物全力击杀完另外一波外来者之后就可支援我们。紫甲武将听到此话丝毫意也没有的点了点头，竟似乎此傀儡呢才是真正的主事之人。三目傀儡的言语没有特意的降低，不要说穆青和美妇，就连韩立、袁瑶三个人呢都是听得清清楚楚。穆青脸上露出了古怪的表情，美妇呢则嘴角一动，露出了讥讽之色。哼，穆妹妹，既然人家想等帮手，我们不妨一同等等如何呀？美妇一回头冲穆青嘿嘿一笑说道，小妹也有此意，就依兰姐姐之言。穆青微微一笑同意说道。白发美妇
点了点头，双手缩回了袖中，身后的巨大的鬼影则悬浮在上空，轻轻地晃动着。穆青呢也双手一抱肩，在金花上一动不动，二人真的是一副不打算先出手的样子。而站在他们身后的那些高级妖物和韩立等人，在没有得到命令之下，自然同样的袖手旁观着。对面的三名武将傀儡见此，目中呢都闪过了奇色，不过二女的做法也符合他们的心意，他们也不参与近在咫尺的争斗，只是远远的冷冷的望着美妇二人。刀光剑影之间，阴风血光在空中交织不停，爆裂之声更是接连不断，不断的有散碎的傀儡化为数节的鬼兵从空中坠落而下，并砰的一声之后化为了团团的黑气消散不见了。但是五名合体级的强大存在却遥遥对峙不动，互为忌惮之意。畅听网，有时候聆听也是一种力量。你的畅听别样精彩，3w.听85.com。血甲傀儡一方数量众多，并且擅长配合，而阴甲鬼兵一方呢，明显的个体能力强大一筹，并且再有八大鬼王加入其中，更是如虎添翼啊！一时之间呢，反将这数千傀儡杀的是节节败退，大占上风的样子。要不是血甲傀儡一方上百战车中的甲士悍不畏死，并且战车和拉车的披甲怪兽都有一些神通，死死地缠住大半的鬼王，恐怕情形还会更加的糟糕。韩立见此，脸上若有所思之色一闪，普通的血甲傀儡动作迟缓，明显反应不够灵活，只是普通的傀儡而已，并没有被什么神念附身。而美妇训练的阴甲玄鬼此刻尽显威能，各种兵刃阴风阵阵的一击而下，对敌迎战的傀儡一照而下，往往不是冻结成黑冰，就是被风刃斩切的七零八落。八名阴甲鬼王更是各显神通，一个个喷云吐雾，变身成了十余丈高的黑甲巨鬼，头生巨大的牛角，青面獠牙，纵然那些傀儡拼命的抵挡，还是被这些鬼王轻易的撕裂成了碎片。三名武将傀儡却对此情形无动于衷，似乎被灭的部下对他们根本是无足轻重的。美妇和穆青见鬼兵占据了上风，自然更乐得继续的观望下去啊。再过了一会儿功夫之后，血甲傀儡损伤了大半，上百战车都毁于一旦，而阴甲鬼兵呢也同样消失了小半，八名鬼王也一个个是伤痕累累了呀。美妇见此，目中呢是寒光一闪，转头看了一眼身后的其他高阶妖物一眼，似乎呢想要吩咐什么。但是就在这个时候，雾气深处突然一阵波动无声的传来，韩立等人附近的空气战栗一般的诡异的震动了起来。不好！美妇等人和三名傀儡双目不由自主的一闭之后，一感到那可怕灵压出现，几乎想也不想的同时身形一晃，化为了数道惊鸿，朝远离雾气的方向激射而走。韩立的反应也不比这几个人慢多少，背后双翅一抖，就化为了一道电弧在原地消失。而袁瑶和严厉却身形骤然之间一紧，随即黑色的雾气一阵翻滚，驾驭起一团阴风飞驰而逃。至于其余的高阶妖物也是争先恐后的四散遁走。轰隆隆的雷鸣之声从远处连绵传来，一股白蒙蒙的飓风从雾海中心处冲天而起，
仿佛一条白色的真龙咆哮飞天呐。但是马上此风柱在雷鸣声中一颤，蓦然地溃散四散起来。呼啸之声大起，狂风四下席卷而去，暴风所过之处仿佛将整个空间撕裂开来。尖鸣之声大起，那些雾气纵然事先被布下了神妙的禁制，但是被如此狂暴之风一刮之下，丝毫反抗也没有的片片的溃散在风中，化为了乌有。当韩立在千余丈外的地方重新现形而出，并向原来之处回望去的时候，心里便暗自一惊。只见原来没有办法看到尽头的浓浓的雾海此刻荡然无存了，只能看到无数股白风四下狂卷不停，他们原先所站的地方彻底的成了狂风世界，风中暴鸣之音连绵不绝，无数肉眼无法看见的风刃漫天的飞舞。此风暴非常的厉害，那些原先争斗的傀儡鬼兵没有来得及逃离之下，都被卷入到了此风中。此刻呢，正在暴风中苦苦挣扎着，但是风中传出了轰隆隆的爆裂之声和惨呼声，无论傀儡还是阴甲玄鬼几乎同时尸骨全无了，只有八大鬼王身上黑光闪闪还在拼命地抵挡着，但也岌岌可危的样子。美妇见到这个情形，脸色有点难看了，忽然嘴里边发出了一声尖鸣之音，顿时呢，八大鬼王呼应似的一声厉笑，身形一晃就勉强地化为了一团团黑球往同一处击射而去。黑光大放之间，八颗光球化为一颗，接着光球表面一芒一阵流转，又化为了一只数十丈高的巨鬼。此鬼刚一现身而出，立刻身形一纵，几个闪动之后竟冲出了狂风的包裹，然后头也不回地直奔美妇这边狂奔而来。这个时候啊，三名傀儡武将却目光闪闪地望着暴风之地，也不知道在想些什么。蓦然砰砰的沉重的脚步声从狂风深处一下下的传来，地面都微微的颤抖着呀，而脚步声一下比一下重，一下比一下近，仿佛一个巨无霸正在向韩立等人所在的方向走过来，真的是奇怪无比呀。美妇、穆青等人和三只傀儡望着飓风处，脸上呢全露出了凝重之色。结果片刻过后，一个小山般的黑影在飓风中隐隐浮现，并一闪又大了几分的模样。如此猛烈的暴风竟对黑影丝毫影响都没有的样子，韩立目中一丝蓝芒闪过之后，脸上现出了恍然之色出来。刹那之间呢，一声大吼从飓风中传了出来，黑影一晃，一个身高千丈的紫红色的巨人从里面一跃而出，赫然是地血老怪的紫血傀儡。此刻在傀儡肩头两侧，两名血袍人各站其上，而傀儡头颅之上，一名黑袍人站在那里，正是四大妖王中最神秘的六足。一见血袍人和六足二人，美妇脸上喜色一闪，尚未来得及问些什么，远处的三只傀儡却目中绿芒连闪呐。其中的三目傀儡更是突然的大声喝道，你二人怎么可能活着出来，其他人呢？其他人？你说的是这个几个家伙吗？六足淡淡的说了一句，随即袍袖一抖，突然四个圆乎乎的东西从紫血傀儡身上滚落而下。韩立凝神一望，竟是数颗血红色的头颅，有的头上还戴着式样奇特的头盔。啊，你把他们都杀了？这不可能，他们四个人的实力还胜过我们，还有那么多的鬼物辅助。
一见着这几颗头颅，紫甲傀儡一惊，一副难以置信的样子。哼，若是你们本尊在此，七名金符存在联手之下，我还真的不得不退避三舍，但附身傀儡之下，能发挥本身实力的一半，我看就算不错了，如何能奈何得了本人？蓝道友、穆道友，动手将他们全部杀掉，一个不剩。六族冷冷一笑，森然的一声吩咐，顿时啊，杀气冲天。三目傀儡一听这话，目中惊慌之色一闪，口中一声厉喝：走，分散逃走。话音刚落呀，三名傀儡一催足下的怪兽，立刻呢化为了三道颜色各异的惊鸿，四散击射而走。几个闪动之后，就到了数百丈之外，他们坐下的怪兽竟然一个个身怀怪异的遁术，是奇怪无比，眼瞅着他们就要逃出去了。欲知后事如何，欢迎各位继续关注收听《凡人修仙传》第956回。听《凡人修仙传》第956回。六祖等人似乎早就商量好了，美妇口中一声怪笑，蓦然的化为了一股青烟，直奔紫甲傀儡击射而去。身后的那名合体巨鬼化为了一团乌光紧随而去，穆青呢则单足一踩足下的金花，顿时一个黑色的光阵凭空浮现，随之一闪，就连人带花的消失不见了。下一刻再出现的时候，却已经离那名双头傀儡不远了。一名雪袍人口中一声长啸，紫雪傀儡大步一迈，紫红光焰一闪，一下子就横跨百余丈之远，直追为首的三目傀儡。三目人在呼啸中追出了极远之处，再一闪就此消失得无影无踪。转眼之间的此地就剩下了韩立、袁瑶二女以及十几名高阶妖物。韩立见此情形心中一动，就在这个时候耳边传来了严厉的传音之声：韩道友，趁机逃走吧，此地剩余的妖物不可能拦住你吧。韩立听到此传音，表面丝毫表情没有，但是心中却也有些异动了呀。但是还没有等他同样传音回去的时候，忽然眉头一皱，一转身冲附近某个空无一人之处淡淡地说了一句：什么人鬼鬼祟祟地躲在那里？韩立这句话不禁让袁瑶二女吓了一跳，附近的那些高阶妖物一愣之下，也马上如临大敌地盯向了那里。韩大友真是了不得呀，金某这点隐匿的神通果然瞒不过你的。一阵大笑之声从真空中传了出来，金光一闪，一道金影浮现而出，竟是金灵这只金毛苍猿。此猿虽然口中大笑着，但是望向了韩立的目光却是清冷异常。而袁瑶和严厉一见此猿，脸色都变了。这只金猿厉害，他们在地渊待了这么多年，自然清楚至极。二女纵然对韩立大有信心，也绝不信韩立真能力抗炼虚顶级的存在。有此猿加上其他十几名高阶的妖物，想要脱身根本那是痴心妄想了。恭喜金兄也安然脱离险境了，韩某和道友在迷雾中走散还担心了好久，看来倒是在下多虑了，以金兄的修为，区区鬼物又怎能奈何得了呢？
韩立目光一闪，不动声色地说道：在下虽然有些保命的本领，但是和韩道友相比，那可就差远了。道友以灵将的修为，就可自行走出迷雾，这才让金某钦佩至极啊。金陵毛茸茸的脸孔一笑着说道：韩某怎能有这种本事，要多亏袁仙子和严道友相助啊。韩立摇了摇头回答道：两位仙子纵能有办法走出迷雾，但若不是有韩兄出手相助，恐怕也没有办法应付得了这么多的厉鬼凶魄吧。金陵不置可否的样子，韩立淡淡一笑，不再说什么，但是心念急转，流动着心思呀。虽然自信自己神通绝对不在这金陵之下，甚至那十几名高阶妖物一起出手，也有七八分把握呢可以安然遁走的，但这只是在他一个人的情况之下，那若是带上袁瑶和严厉二女的话，却立刻不足一半的把握了，如此大的风险不足以让他冒险了。反正这冥河之地如此的诡异多变，还是啊另行寻找机会的好。韩立片刻之间就有了决定，当即从容地和金陵有一句没一句地闲聊了起来。金元见韩立一直没有什么异动，当即也放心了下来，同样的含笑应对着，看起来仿佛是和韩立相交多年的至交好友一般。就在他们谈话之间，天边绿光一闪，一团绿光飞射而回，顿光无声无息，里面隐隐的有一道修长的身影，竟是木青足彩金花飞遁而回。韩立先是一愣，随即一想此女那类似传送的诡异的遁术，也就恍然了。绿光几个闪动就到了韩立等人的头顶上空，并停了下来，显出了木青的清晰的身影。参见主人。金元一躬身，立刻恭敬地问候道：金老能安然无事，真是幸事啊。穆青一见金元，脸上浮现出了欣慰之色。多亏主人当初赐下的几件护身宝物，否则金陵还真的没有办法和如此多的鬼物安然无恙啊。最后更是借助了六族和地穴二位大人的神通才能走出来。这金元继续保持静色地说道：刚才的飓风显然是六族道友亲自出手招来的，我倒是第一次知道六族道友还精通风属性神通的。穆青缓缓地说道，话语中的似乎带有一丝说不清的莫名的味道。六族大人神通之大，的确大出预料，不过也就是因为这样，这些鬼物和傀儡才这么容易击杀的呀。金陵沉声说道：这话也对，在此种险地，六族道友神通自是越多越好了。既然我等已经得手，他们几位想来也不会拖得太久。穆青沉默了一下，这才点了点头说道，然后抬头朝其他方向天边眺望了一眼。也真是凑巧得很，就在此女抬头的一瞬间，所望方向极远处灵光一闪，一团黑气浮现而出，随之呢呼啸而来。片刻之后，此团黑气就流星赶月一般的到了众人面前，黑气一连现出了美腹出来。此女表面看起来丝毫异样没有，但是身上的气息比出去的时候却弱了几分，一副消耗了不少法力的样子。他四下一扫，就眉头一皱地问道：怎么，六族和地血道友还没有回来？以六族的本领还有地血老怪的辅助，怎么会比我们二人还晚杀回来呀？此事小妹也不清楚，说不定二人遇到了什么意外。兰姐姐，哎，你的八名鬼王呢？
他们不是随你一起去追杀那只傀儡了吗？穆青却面带奇怪之色地反问道，对方施展了自爆手段，他们都负伤不轻，被我收进了阴云囊中，要暂时的休养一下了。倒是六族道友他们可别真的出了什么问题，若只剩你我的话，可别想图谋什么名和神辱了。畅听网，有时候聆听也是一种力量。你的畅听别样精彩，3w.听85.com。美妇解释了几句，就换上了满是心思的表情。穆青淡然一笑，想开口再说些什么，但是忽然一声轰隆隆的巨响啊，从某个方向传来，传出巨响的方向，赫然就是六祖等人追出去的方向。听到这般惊人的响动，穆青和美妇互相看了一眼，都从对方的眼中呢看到了吃惊和意外之色。啊，难道是？美妇惊疑不定起来，但是此话尚未说完，突然一个刺耳的尖鸣从刚才巨响处爆发而出，尖鸣一入双耳，韩立只觉脑子里嗡的一下子，两眼一黑，就从高空直坠而下。不好！韩立几乎马上反应过来，立刻封闭了双耳，体内大眼诀迅速地流转了起来。但是让韩立面色大变的是，那尖鸣之声似乎根本无视封闭自己听觉的举动，仍然毫不减弱地没入其神识中。大眼诀纵然说神妙至极，但是那刚运行到一半，立刻就被这尖鸣声硬生生地打断了下面的运行，让其收效甚微呀。韩立骇然之下，不及多想的口中一声大喝出口，自己神识中突然感到了针扎一般的刺痛，竟对自己呢施展了精神刺，让其一下子暂时摆脱了尖鸣的诡异影响，身体呢暂时恢复了控制，心中却法觉飞快的一催，身体表面雷鸣之声一响，一层金色的金狐从身上浮现而出，接着黑白分明的两手在胸前再猛然反击一下，一声闷响，顿时呢五色光焰和灰色霞光同时在两手之间爆发而出，翻卷而下，形成了一个双层护罩，将其护得严严实实的。如此严密的防护之下，传到神识中的尖鸣声一下子小了大半，让韩立身形一晃，重新稳住了身形。不过他目光一扫之下，立刻看到了袁瑶、严厉二女同样在急坠而落，身形马上就要重重地摔坐到地上的样子。韩立不加思索之下，单手冲二女虚空一抓，扑哧之声大作呀，一片灰霞化为了无数金丝激射而出，瞬间就到了二女面前，灵光一闪就将他们卷入其内，再一拉之下，二女就被原磁神光包裹着卷回到了韩立的身旁。韩立体表出的光焰灰霞一扩之下，将二女呢也获在了其中，让二女苍白异常的脸孔恢复了几分血色，也能重新悬浮于空中了。这个时候一连串的砰砰之声从下方传来，却是那十几名高阶妖物无法抵挡尖鸣，重重地掉落地上。虽然说这些妖物一个个皮糙肉厚，根本就不在乎这点高度落地，但是却被一个个用手堵住双耳，在地上拼命地滚动。他们纵然说体表各种护体灵光狂闪不定，但是根本没有办法生效几分的样子。韩立倒吸了一口凉气，目光一扫其余之人，只见金灵不知道什么时候已经和穆青站在了一起，下方的金花泛起了一片片花影，将二人护在其中。二人呢似乎并没有受到尖鸣多少影响的样子。至于另一边的美妇，却被一团模糊的阴风包裹其中，
身形一动不动的样子，显然煎饼也对其没有什么效果。不过这三人此刻全都眼也不眨地盯着远处，因为在所望的天边处，煎饼声竟然越来越响，并浮现了一个让人难以置信的天象。一只赤红色的巨大的虫影在天边浮现而出，此虫影之巨大几乎笼罩住了远处小半天空的样子，一对漆黑的复眼转动之间寒光四射，一对半透明的翅翼仿佛两片光幕，更是在身体两侧震动不停着，竟是一只酷似放大无数倍的巨大的苍蝇。这差一点啊，让韩立也吃了一个小亏的煎饼之音，正是虫影这一对翅膀上发出的。此翅翼颤动之下，那一圈圈肉眼可见的波澜正四下波动散开，随即好像就化为了无形一般消失不见，但实际上呢，却化为了煎饼之音，一直传到了韩立这边。如此远的距离就有这般可怕的威力，若是在那虫影近前的地方，岂不是根本就无需争斗，单凭翅翼之声就可以活生生地震死修为低一些的对手了。但是这只酷似苍蝇的虫影此刻可并不是光在动动翅膀而已，一对漆黑覆目上竟然喷出了无数道粗大的赤红的光柱，这些光柱密密麻麻交织之下，几乎将下方所有的空间都覆盖其下了。虽然说没有办法感受到这些赤红光柱的威力，但是远远的望去，红色光柱笼罩之处的空间竟也变成了红灿灿的一片，不知道是这些赤色光柱的反光而已，还是这些光柱真的点燃了那边的整个空间。而在这些光柱编织的红色的巨网之下，却正有两个物体在拼命躲避着这些光柱的攻击。这两个物体也有十丈之距，但是和那只虫影相比又实在渺小，才让人第一眼忽视了这两个东西的存在。韩立目中蓝芒一闪，顿时看清楚了这两个鬼魅般闪动的物体，其中一个赫然是体积缩小了数十倍的紫血傀儡，而另一个东西的模样却让韩立大吃一惊，竟然是一只漆黑如墨、头生长须、六只如刀的怪物。此怪物体积啊，不比血红傀儡小多少，身上遍布刚须一般的硬毛，两只眼睛细长至极，闪动着森然的红光，背后四只鸟翅扇动着，这也是一头巨大的怪虫。此虫和紫血傀儡在离虫影如此近的距离之下，竟能抵挡煎饼之身而安然无事，并且闪动之间的犹如鬼魅一般的诡异，一道道红色的光柱看似洞穿两者的身躯，但是实际上只是击中了两者残留的虚影而已。那名紫血傀儡在躲避的同时，手中多出了一柄巨斧，一刀刀半月形的斧芒不停地劈斩过去，而黑色的巨虫攻击更是诡异，六只在模糊闪动的同时，一道道尖锥一般的黑芒密密麻麻地爆射而出，两者的攻击大半都被红色光柱一扫而光，有少数通过巨网的，却刚一接触虫影十余丈处就被一层无形之力挡住，纷纷地爆裂开来。啊，这是什么？难道是天符级别的存在吗？美妇一看清楚虫影，失声地低呼道，相比此事，我更在乎六足道友的本体。穆青却瞳孔一缩，喃喃说道，穆道友，现在可不是争论此事的时候，天符级存在可是浮游族仅次于真灵的东西，若真的出现在此地，我等没有一个人能逃过对方的追杀呀。美妇从震惊中一清醒过来，
马上脸色难看地说道：兰姐姐放心吧，难道没有看出来吗？出现在这里的只是一个天符级别存在的化身投影而已，似乎是被六族他们追杀的那名傀儡借用什么秘术强行召唤到此地的。此虚影一旦耗尽了威能，就会立刻消失。六族和地雪应该很清楚这点，这才会不停地拖延时间。投影，美妇一愣，随即也仔细地打量起了远处巨大苍蝇般的虚影，好一会儿这才长吐了一口气，放心地说道：啊，的确只是投影而已，大概只有真正天符的两三成的成就，并且投影过来的只是威能，并没有借用主体的神念，否则他们也没有办法支持这么久的。但就是这样，这种东西的攻击也未免太厉害了一点吧，傀儡和六族仍不敢被击中一下的。这是自然，即使只是单纯的威能投影，天符级是浮游族中仅次于真灵的存在，怎么是我们可以应付的呀？母亲的嘴角一翘说道。二女弄明白了重影的来龙去脉之后，就不再赶过去了，只是在原地远远地看着远处的争斗，静等重影威能耗尽的那一刻。韩立在一旁静静地听着，脸上呢不时地闪过了一丝异色，眼下发生的一切事情都不是他可以插手什么的，自然是一语不发。这个时候，美妇的目光一扫仍在地上打滚的高阶妖物，眉头一皱，袍袖冲下方一抖，一片黑色的光霞席卷而出，瞬间呢将所有的妖物都罩在其中。顿时呢，这些妖物神志一清，终于停止了滚动，但是仍然一个个浑身无力，无法起身分毫。不过见此情形，美妇却没有再出手的意思，重新呢开始盯着远处的那巨大的重影。果然呢，就像这穆青所说的一样，看似威力巨大的重影在一顿饭的功夫之后，体表爆出了刺目的红光，随即在轰隆隆的声音当中，它突然寸寸的碎裂开来，最终化为了一团赤红的光霞，溃散的是无影无踪，密密麻麻的赤红光柱也在瞬间凭空消失了。预知后事如何，欢迎各位继续关注收听《凡人修仙传》第957回。